后来乡亲啊，已经叫88档的乌龙起膏要来改名咯。陪伴真侪人透早起床洗喙的乌龙起膏，明年的3月开始要改名改做好来起膏。啊，拢伊叫已经叫乌龙起膏叫遮尔久咯，为什么要来改名咧？讲惊叫做乌龙有种族歧视的感觉，所以决定改做好来。讲美好，因为笑容而来，所以叫做好来。也毋过有真侪民众拢讲吼，真袂惯势。真熟悉歌曲加上 MV 演出人的笑容，上尾也阁有品牌 logo， 这是大家上熟悉的乌人起膏。不过相信老一辈对这嘛袂清分。黑人牙膏含超强氟化物，规条黄色的包装加上新出的图像，不管伫你的记忆当中是倒一种。自明年3月开始，乌人起膏这个名会行入历史，改名做好来起膏。从小到大都用黑人牙膏，已经这么久了，现在才会有反应，因为很不习惯，这样会无法连接过去。会怀疑说到底里面是不是一样？大家洗嘴拢用得到的好朋友，竟然要改名，互消费者拢真唔甘。去透过一些相关创意的一种操作方式，去让民众深刻的了解改名对于销量的一种影响，或者是对于市占率的一种冲击，就能够获得相当程度的一种控制。伫1933年创立的乌人起膏，英文名是 Darky， 上表是一位灰矮的查甫人，不过互认为这是对乌人的歧视。1990年改名做 Dolly， 用新的标志，无改中文名。不过，即马连维持几啊年的乌人起膏嘛要改名。多人质疑是和去年美国乔治·弗洛伊德的死反种族歧视运动有牵连。中有种族歧视的人才有种族歧视吧，因为他都用那么久了。我们是比较没有感觉，可是这个品牌如果要打到国际的话，你用这2个字就比较。虽然大家拢真熟悉的新衰 logo 会继续保留，不过陪伴4、5、6年级甚至7、8年级生成长的乌人起膏的时代就要结束，难免会互人感觉到有淡薄唔甘。